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火星小娇。今天这一期来给大家分享一个衣服，丽佳买的一个豆绿色的大衣，还有一款黑色，它们都是羊毛双面呢的大衣啊。我们来看一下这款绿色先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款绿色还蛮好看的。实际捏一下呢，它是没有什么掉毛的现象，还不错的啊。这款颜色我觉得蛮好看的，很显白的颜色啊。这个豆绿色，我买的两件呢都是 S 码最小号的，这个版型我觉得很好，大家看一下。这里呢是一个口袋啊，两边有个口袋，带个小翻边的。扣子设计还蛮好看的，是一个不同的扣子，这种是一个木纹的颜色，然后这里下面是个奶白色的扣子，下面还是一个椭圆形的一个扣子，很别致啊。后面大家看一下，后面是一个直线设计，然后袖子后面这里也有个直线设计啊，这里领子也非常好看，是一个小翻领，非常减龄，它的手感呢摸上去也非常的柔软啊，质量还不错的。我们再看一下黑色，看一下这款黑色，它是一个同款不同色的啊。这款的扣子呢，它的扣子还是一样的设计啊，只是颜色不同。看一下后面黑色，我觉得比较显瘦，当然了黑色它也会是比较粘毛的啊，没办法，黑色它就是有点会粘毛。现在我们把这两件大衣穿上身上，看看哪一件颜色最好看。好，大家看一下，我就搭配一个这种蕾搭，看一下，刚好是同色系的。这款大衣穿上身的话，我觉得还蛮减龄的，这个浅绿色里面配一个米白色，我觉得效果会更好一些。先看一下整体吧，搭配一个这个非常百搭的一个毛衣蕾搭裙，配大衣羽绒服都可以，搭配这件外套，我觉得同色系的也是蛮好看的。看一下后面这款大衣，我觉得穿上身颜色还是蛮好看的啊，比较时尚这款颜色。袖口这里呢还有一个纽扣设计，我觉得也是蛮好看的啊，袖型也是蛮不错的。搭一个包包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，其实老上班族都是可以去入的。这款颜色呢它是比较显白的，而且也比较时髦。我们再试一下黑色，黑色大衣已经穿上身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对比一下啊，里面就搭配一个这种不同色系的大衣都是可以的。你看一下整体吧，这样一套穿非常气质啊。这款大衣我觉得版型还不错的，黑色的话缺点呢就是比较粘毛。总的来说呢，它的上身效果还是非常满意的哦，而且它的质量也非常好。这款是黑色的一个效果，搭配一个包包，这样一套穿是比较高档的，学生党上班族都是可以去入的。好了，那这期大衣大家觉得款式喜欢吗？记得给我留言评论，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